半年时间，身高从1.6米降到1.47米，变矮了13公分，体重从45公斤下降到31公斤。24岁女孩忽然越来越矮，越来越小，这到底是怎么回事？科技之光即将播出，恐怖的逆生长。2016年1月，潘云兰的妈妈带着女儿从江西赶到了武汉协和医院泌尿外科。24岁的女儿已经被病痛折磨了整整5年。2010年4月，潘云兰被确诊为尿毒症，从此看病透析成了一家人最重要的内容。她下午就叫我妈赶快给我办住院嘛，然后一住院就给我抽血，一化验那个肌酐1300多。然后就把我抓到血臭室里面去了，就给我透析。刚开始是一个星期两次嘛，然后就是水身上水太多了受不了，然后就是2个星期5次，加了一次。漫长的5年，花一般美丽的姑娘被锁在了医院的病床上，胳膊上的血管享受着透析的痛苦和艰难。更让人揪心的是，5年时间的治疗，潘云兰的病情却越来越严重。我去南昌看病吗？那个专家说，他说你再不换肾就会瘫掉了。然后我就有点怕，然后我就回家跟我妈说，我妈也肯定也怕了，这么年轻就瘫在床上，对吧？很快，害怕瘫痪在床的潘云兰因为腿骨骨折彻底躺在了床上。看着因为腿骨骨折鸡胸驼背而走路艰难的女儿，妈妈心痛之余也越来越感到害怕。从2015年下半年开始，妈妈吃惊地发现潘云兰的个子越来越小，脸却越来越大。刚开始我自己不知道嘛，是我妈看到她说，哎，给我换衣服什么的，你这个背怎么有点驼啊，然后我自己感觉走路也不怎么行了。看着潘云兰病得越来越严重，妈妈决定要带着她的女儿去武汉找最好的医生治疗。这时候的潘云兰已经病得连路都走不了了。在武汉协和医院泌尿外科门诊室，泌尿外科主任张小平教授见到了24岁的潘云兰。他当时这个来的时候，他妈妈扶着他进来，就说坐在那里呢，这个人呢感觉到你那个精神面貌也不好，一副这种痛苦状啊，然后呢整个精神呢状态也很差，发现他整个那个背啊都弓着了，然后呢这个走路啊也不方便，腿好像没有劲，整个腿啊肌肉也萎缩。张小平教授了解到，这个24岁的姑娘半年时间遭遇到了没法想象的变化，她的身高从1.6米陡然缩到只有1.47米，整个人矮了13公分，体重减轻了14公斤，她的脸也变宽了，以前如花似玉的面容如今越来越像狮子脸。张小平教授马上给潘云兰安排了相应的检查，肾脏功能、电解质、 B 超、正位和侧位胸片。检查发现，潘云兰全身的骨质疏松非常厉害，胸椎呈明显的弯曲，呈现压缩性骨折这种表现。虽然持续透析了5年，但是肾脏功能依然很不正常。到底是什么原因让潘云兰出现了这恐怖的逆生长呢？是因为5年的尿毒症吗？张小平主任知道，临床上也有患者身高降低的，但是这么短时间降了这么多却是罕见的。要控制住潘云兰身高继续降低，首先要找到出现这种逆生长的原因。张小平主任邀请了武汉协和医院肾内科、骨科、乳腺甲状腺外科专家会诊，通过详细的检查找出了导致潘云兰身高退缩的罪魁祸首，这就是继发性的甲状旁腺功能亢进。医学上对这种情况有个专用名词，叫退缩人综合征，而引起退缩人综合征的根本原因就是尿毒症。首先呢，他有这个普通这个尿毒症患者的这个共性，肾功能不好，
整个脸色呢也比较灰暗，然后呢也有继发性的甲状腺功能、甲状这个旁腺功能亢进这种表现，血钙也是很高的。但是这个患者给我的感觉呢，就是他的这种甲状旁腺功能亢进的这种症状呢特别明显，然后呢在过去的半年里面呢，而且病情呢应该说进展恶化非常显著，整个人就成了一种这种退缩人综合症的一种表现，就是身高和体重呢下降非常明显。甲状旁腺是长在人体颈部的内分泌腺，一般人都有两对甲状旁腺，其分泌激素的作用主要是升高血钙、降低血磷、调节钙离子水平。尿毒症是导致甲状旁腺功能亢进的最常见原因。在肾衰竭时期，病人自体不能活化维生素 D， 而且也不能排泄磷，因此不溶于水的磷酸钙堆积，血钙浓度降低，低血钙高血磷反馈性的刺激甲状旁腺激素分泌增多，从而引发肾性骨病。肾性骨病严重的病人就像潘云兰一样，因四肢长骨及脊椎骨脱钙，于是出现了长度缩短，形成了退缩人综合征。简单说，就是潘云兰骨头里的钙质流失到血液里，造成了骨质疏松和骨头缩短，造成了他的身高变矮，体重下降。退缩人综合征除了身高缩短、容易骨折，还会出现不同程度的骨畸形，包括软腭、颧骨及下颌骨增生，这就会出现潘云兰一样的狮子脸。张小平主任认为，必须要及时采取措施，否则按照这个速度发展下去的话，潘云兰的病情很快就会到不可收拾的地步。主要是这个一个方面呢，就是说他可能活动呢要明显受限，再也不可能走出家门，可能就被困在这个床上了，没办法活动，一不小心摔一跤，可能就出现这个很严重的骨折。再就是同时这些检查这些不正常呢，它也会加重他的这个肾功能衰竭这种情况，那么很可能他的这个寿命就会受到影响。找到了病因，治疗首先从协和医院乳腺甲状腺外科开始，治疗的第一步是要通过外科手术阻止潘云兰继续变矮。手术的计划是分两步进行，首先由武汉协和医院乳腺甲状腺外科石兰副教授为潘云兰实施的手术，可以说是为接下来肾移植手术做的前期保障。这时候的潘云兰病情已经越发的严重了，他基本上是整天躺在床上，完全没有力气，生活中的每件事情都得依靠母亲。但是对这个患者，我们经过这个多学科这个诊断之后呢，认为像这种状态接受这个肾移植的话，恐怕对他的这个肾脏的存活会不好，同时呢这个他微手术期的这个风险也会很大，所以我们考虑之后呢，还是要先纠正他的甲状旁腺这个功能亢进这方面的这个症状，然后呢再择期进行这个肾脏移植。首先必须改善潘云兰的高血钙情况，血钙增高意味着潘云兰的外周血中钙沉积会增多，这会导致他的血管质量会不好，血管质量不好又会导致移植的肾脏会坏掉。2016年1月14日，协和医院乳腺甲状腺外科石兰副教授为潘云兰实施了甲状旁腺全切除术及自体移植术。手术中切除了潘云兰亢进的四个甲状旁腺，将其中三个冷冻保存起来，另外一个部分切除后植入潘云兰右前臂肌肉里，用以保留部分腺体功能。通过这次手术，医生成功阻止了潘云兰继续变矮。甲状旁腺是对钙的调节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激素，当你没有这个激素的情况下，病人就会出现一个血钙不能维持在正常的浓度，会导致很严重的低钙。像我们做甲状腺全切的时候，有时候病人的旁腺如果说被误切损伤，导致他术后的甲状旁腺功能低下，这种情况病人就可以导致长期的低钙，生活质量非常差。这三个冷冻保存起来的甲状旁腺将作为潘云兰未来生活质量的保障。治疗仅仅是走完了第一步，进一步的工作是为潘云兰实施肾移植手术。
来武汉前，潘云兰的妈妈在家乡一家酒店工作，酒店的招牌辣椒酱就是出自她之手。在亲友的建议下，潘云兰妈妈在网上买爱心辣椒酱筹集医疗费，每天忙到深更半夜。可口的辣椒酱吸引了众多爱心网友购买，网友们不仅为潘云兰妈妈的手艺点赞，还被她坚持为女儿治病的温情故事所打动。潘云兰和妈妈焦急地等待着合适的肾源进行肾移植，因为潘云兰是 AB 型血，这使得肾源的配型更加困难。潘云兰妈妈还在发愁着治疗的费用，为了方便治疗，她辞去了工作，母女俩在武汉协和医院旁边租下了一套简单、干净、温馨的住房。细心的照顾女儿成了潘云兰妈妈生活中最重要的内容，她再也无法在网上卖辣椒酱筹集治疗费用了。终于合适的肾源找到了，张小平主任带领了团队成功地为潘云兰实施了肾移植。很快，手术后的潘云兰肾脏功能指标已经完全恢复正常，不需要再接受透析，她的血袋血淋也逐渐趋于正常。随着身体越来越健康，潘云兰的精神状态也明显的好转，全身的骨头疼痛这些症状也逐渐消失，人的活动能力也明显的增强了，可以上楼下楼，可以自己走路。开朗的潘云兰脸上的笑容更加灿烂了，好多了，现在自己走走的蛮好的，就是有还是歪是还有点歪，但是起码不用背了咯。以前我走哪里都是我妈背的。我觉得因为这个患者很年轻呢，这个女性患者25岁，那么经过这样的这个治疗之后呢，我相信如果再结合后期的一些康复，那么她应该这个未来的生活呢就会有更多更大的这种期望，将来甚至这个生儿育女结婚，这种都不是这个梦想，应该是都是可以期盼的生活。林老汉每天午后都和老伴儿去附近的山上遛弯，可是这一天老伴吃完饭后犯困了起来，让老汉自己去。哎，不去我一人去吧。老汉嘟囔了两句就出了门。如今正是春暖花开，老汉慢慢地走在山里，暖洋洋的太阳洒在他的身上，竟不自觉地犯困了，于是他靠着山上的一块大石头睡着了。谁知睡着睡着竟做起了噩梦，他梦见有一个巨大的影子在不断地向他靠近，老汉吓得满头大汗惊醒了。感觉睡觉呢做一梦，然后总觉得什么东西不知道老靠近我，不知道怎么回事。老汉这才发现自己已经睡了一个下午，此时天已经快黑了，并且刮起了大风，他急忙起身往家里走。回到家后，老汉和老伴说起了下午的梦，并说自己身体有些不舒服，老伴说他一定是多想了，只是一个梦。老汉听了老伴的话，也觉得是自己想多了。谁知第二天早上，老汉却发起了高烧，老伴吓了一跳，跟邻居说起了老汉的高烧和昨天下午的遭遇。邻居说那片山有很多荒坟地，老汉准是让鬼魂缠上了。他开始跟我说的时候我还没当回事儿，后来我一听邻居的秘书我才反应过来，我说怎么头天还好好的，第二天怎么就发上烧了呢？邻居告诉老伴，隔壁的村子里有一个人称张半仙的，专治这种事儿。他们都说呀，张半仙特神，治好了好多重病的人。没过几天，老伴找到了张半仙，并领到了自己家中。张半仙一进门就开口说，老汉从山上带回了不干净的东西回家。肯定是个山上带了点什么东西啊。啊？老汉连连摆手说不可能。张半仙看老汉不太相信，就说先试试屋内到底有没有鬼。只见半仙从兜里掏出一根白线和一枚铜钱，半仙把铜钱系在了白线上，拿出打火机顺着铜钱点着了，铜钱的线瞬间烧成了黑色，
神奇的是，铜钱并没有掉落。这一举动引得林老汉深信不疑，自己一定是被鬼神给缠上了。就那线上不拴着一个铜钱嘛，都烧成黑的了，它就是不掉下来。你说这怎么解释啊？刚开始啊，觉得不太相信，可是弄完了呢，有点相信了。看着张老汉和老伴都深信不疑，张半仙却推辞了起来。老伴急忙拦住半仙，并从兜里掏出了几张钱塞到了半仙的兜里，恳求半仙一定要帮忙。半仙半推半就的勉强答应了。随后半仙又从兜里拿出几根香和一张纸，拿着点燃的香火慢慢的点燃黄纸，只见纸上的形状开始一点一点的清晰。这是个蛇。老伴吓了一跳，原来纸上出现了一条蛇形。半仙说，这就是老汉从山里带回来的。哎呦，你是不知道，你这就那张纸突然就出现一蛇形，你都不知道怎么回事儿。随后半仙又从自己带来的工具中拿出了另一张纸和一杯水，现在都给你赶走。拿着棉棍蘸水在纸上甩了几下，顿时纸上立马出现了刚才的蛇形，而且鲜血直流。你说不是鬼神，这是什么呀？半仙这身功夫给林老汉和老伴哄的是深信不疑，可是真的如半仙所说，林老汉是被鬼神缠住了吗？如果没有鬼神存在，那这蛇形又是怎么来的呢？记者来到三里屯一中，请这里的化学老师用科学知识来解释一下。刚才故事里说到的那些现象，其实都是特别简单的物理和化学的实验原理，一会儿我就带着我的学生给你做一个演示。前面我们看到的用棉线拴铜钱儿，然后点燃以后棉线并没有断的这个现象，其实也是一个很简单的科学道理。它只是说把棉线用盐卤浸泡以后，再晾干以后，然后点燃，这时候棉线燃烧，表面燃烧，但是内部并没有燃烧起来，所以就可以拴住铜钱儿而不断。现在我让学生来演示一下这个实验。首先先把一段棉线浸泡在硝酸钾的溶液当中，通过搅拌让棉线充分地浸润了硝酸钾的溶液，然后把这根棉线拿出来，我们先把它放在一边，把它晾干，使硝酸钾的固体凝固在这棉线的表面。趁着棉线干这段时间，我们再给大家演示一下点燃能现出鬼形的科学原理。首先我们还是用这瓶硝酸钾溶液，请于子安把这个用毛笔蘸上这硝酸钾溶液，在一张绿纸上写下一个痕迹。那么这张纸就浸润了硝酸钾。硝酸钾呢是一种易燃受热容易分解的一种物质，等它干了以后，这张纸看起来就跟平常的没有什么变化。再用香头去点燃它，我们再看那个实验现象就会出现了，沿着我们所留下的这个痕迹烧出了一个图形的这种现象。现在这张纸呢已经干了，那么我们接下来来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后面的过程。来，你再我们点燃一段香头，然后用这个香头呢顺着这个起点点燃了纸上的一个部分。现在大家能够看到纸燃烧的这个轨迹这么顺着我们之前做过痕迹的这个方向，也就是涂抹过硝酸钾溶液的地方，而没有涂抹过硝酸钾的地方呢，纸张并不会继续燃烧。现在呢纸已经烧完了，按照我们画的这个图形，而其他的地方呢就没有燃烧起来。那同样的道理呢，我们再给大家继续演示这个棉线掉铜绳的这个实验。这个是我们刚才浸泡过硝酸钾的那根棉线，现在我们在底下吊上一个铜钱儿，大家可以看到火
顺着棉线往上着，但是棉线并没有断，所以铜钱依然安然无恙地掉在了下面。其实刚才大家看到的鬼画符的那个现象，用非常简单的化学原理就可以加以解释，它只是一些碱性的物质遇到了酚酞。现在请我的学生来为大家演示一下这个实验。他现在用毛笔蘸了酚酞，在纸上写了一些字。那么酚酞呢，是一种无色的溶液，在纸上晾干了以后呢，看不出来有什么明显的变化。然后再用这个小喷壶，来，将一些碱性的物质喷到这张纸上。小喷壶里面装的是酸钠，装的是碳酸钠，它本身就是显碱性的一些物质，两者相遇以后就会显现出红色的字迹，非常简单的一个科学原理。看完化学老师的实验，我们发现其实这都是一些非常简单的化学知识，只是我国是农业大国，农民的比重占了一大部分，这些地区的人知识比较闭塞，所以才会被这些简单的东西所骗。只是民间的骗人伎俩远远不止这些。小明每个周末都要去奶奶家玩耍，去奶奶家他要走过一片树林，小明看着天色还早就在路上玩了起来，这一玩竟然忘了时间，快天黑的时候小明才向奶奶家跑去，谁知却误进了一片坟地。小明隐约看到有人影在走动，这可给他吓坏了，急忙跑回了奶奶家。到家后便向奶奶说起刚才的情况，孩子一说把我吓了一跳，大人走都是绕着走，但是孩子不懂。第二天一早，令人担心的事情发生了，小明发起了高烧。奶奶年纪大了，村里的传说也听过不少，自然就想起了鬼神身上。从前村里小孩被鬼神缠上，总是要敲敲门框来驱驱鬼，奶奶按照从前的习俗做了起来。回来了，回来吧，回来了。可是鬼也驱了，小明高烧的情况还是不见好转，奶奶握着小明的手心疼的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走啊，出去。不去了，我们这个孙子生病了。邻居听说情况后告诉奶奶，坟地这样的鬼神不是普通人能够降服的，他认识一个专看这样事情的阴阳先生，不行请他来看看吧。看着可怜的小孙子，奶奶爽快地答应了。不大一会儿，邻居就把先生和他的助手请到了奶奶家。先生进屋后煞有介事地握着小明的手闭眼算了算，随后摇起了头。太厉害了。先生这一句可给奶奶吓坏了，奶奶连忙从兜里掏出仅有的100元钱塞给先生，恳求先生一定要救救自己的孙子，这样先生才勉强答应了奶奶。好吧，去给我拿个红油的针。先生问奶奶要了一根普通的针，然后递给了助手，助手转身出了门。不大一会儿，助手就端了一盆水进来，只见先生起身边念叨边绕着水盆走了几圈，然后把针轻轻地放到了水面上。这时神奇的事情发生了，还真厉害，针都能浮在水上。然后先生向助手递了个眼神，助手懂事地出了门。一会儿助手就拿回来一杯水，这东西都在这。先生告诉奶奶，鬼已经被他收服在水里了，接下来就把鬼给送走。然后助手拿火轻轻一点，水杯里的水竟然着了起来。水都能着火，这样厉害的鬼被先生几下就给收服了。只是针是金属制成的，按常理说针怎么能够浮在水面上呢？着起的火都是用水来灭掉的，而水又怎能着火呢？难道说先生真的有超能力吗？刚才故事里提到的针浮在水面上，其实只是一个很简单的物理现象，现在由焦恩同学来给大家演示一下。
短片里面所提到的针可以浮在水面上，实际上只是表面张力和浮力双重作用下的效果。针的最上方的针孔中被事先塞好了泥土，我们在这里以粉笔画代替。当人在水旁边走的时候，会把地上的尘土带到空气中，落到水里，这样就让水上层浮了一层细细的泥土。在这里我们在水的上面放一些粉笔灰，当水上的泥土和针孔上的泥土都已经准备完毕以后，把针平稳地放到水上，这时候会发现针漂浮在了水上而不掉下去。那个水能燃烧呢，其实也只是一个特别简单的化学现象而已。我们这儿有一瓶乙醇，那么现在我们把它倒到这个培养皿当中。就大家可以看到，乙醇的外观其实看起来跟水是一样的，无色透明的液体，但唯一不同的它是可燃性的。当我们划着火柴，在我们事先倒好的乙醇上轻轻一点，由于乙醇是极其容易燃烧的物质，它会瞬间开始燃烧，造成了好像水被点燃了一样的效果。先生用这样一些简单的常识问题就把奶奶给糊弄住了。奶奶的年龄大了，很多观念还比较陈旧，可是一些年轻人在特定的环境下也会犯同样的错误。李平的丈夫常年在外打工，家里只剩下他独自带着女儿苗苗，孩子活泼可爱，有他陪在李平的身边倒也不觉得寂寞。只是平常乖巧的女儿最近却常常不听话，总是不想在屋里待着，进屋后不是哭闹不止，就是暴躁的摔东西。李平为此很是苦恼。怎么妈最近在家干啥呢？带孩子呗。哦、啊，那我咋看你不高兴呢？孩子最近老是哭闹，那怎么没去医院看看呢？嗯，去了检查也没事，不知道是什么毛病。孩子最近是不是遇到什么东西了？不能吧，怎么不可能，农村出现好多这样的，要不我找我妈给你看看。阿姨会看吗？我妈会的可多了，你等着啊，我给你叫去。那个邻居平时关系走的也不是很近，今天他突然过来说要帮忙，我开始也不信，但是后来为了孩子也只能试一试了。第二天邻居就带着母亲来到了李平家，母亲进来就说这屋里一定有脏东西。李平被邻居的母亲吓到了，连忙问脏东西在哪里。邻居的母亲安慰他别急，随后李平跟在邻居的母亲身后在屋里到处看，可谁知在厨房地上却发现了一团火。李平被这突如其来的火吓得不轻，连忙跑到了屋里躲了起来。我们都在屋里，但是一出去厨房就有一团火，我就真的也相信了。只见邻居的母亲毫不畏惧，顺手拿起炉子里的木棍向鬼火打去，把鬼火消灭后，邻居的母亲回到屋里安慰着李平，叫他别害怕，鬼已经被自己收服在锅里了，而且自己已经请到了神仙的庇佑，有着不坏之身，驱鬼已经不在话下。说着起身去厨房点起了李平家的大锅，待火着旺了以后开始向锅内倒油，等了几分钟后油已经冒起烟，眼看就要开锅了，这时朋友的母亲竟然把手伸进了油锅，随后又安然无恙地拿了出来。平时炒菜的油大家都觉得烫，可是刚才他竟然敢把手放进滚烫的油锅里边，竟然还没有受伤。按常理来看，这位仙姑确实有本事，难道她真的被神灵庇佑，有着金刚不坏之身吗？而厨房里好端端的着起了火，又怎么解释呢？看到厨房的那团鬼火，其实就是一个白磷的燃烧。白磷呢是一种剧毒的药品，所以我们就不能在这儿给你做演示了。它本身的燃点呢非常的低，平时我们都是放到水中去保存的，如果把它暴露在空气当中稍微一段时间以后，它就会自发的进行燃烧，所以就能够看到点点的火光。
把手臂放到热油锅里而不被烫伤，其实也是一个很古老的桥段。现在我们就为大家演示这过程当中的一个原理。我们事先在热油的底下放上了硼砂和醋，硼砂受热会产生气体向上翻滚，看起来就像是油开了一样，而此时油温其实很低。同时在下面我们也放置了一些醋，因为醋的密度要比油的密度大，位于下层，受热的时候向上翻滚也仿佛油沸腾了一样，其实油温仍然是很低的。烫吗？并不烫。我们看到有气泡，好像油开了一样。实验的同学呢，把手放进去，并没有感觉到非常的热。我们再用温度计来测试一下它的实际温度，现在有多少？观察一下温度计的温度，大概是在30度左右。我们人体正常的体温都有36度，所以30度的温度是一个非常可以接受的。我们发现，其实这些所谓的半仙和仙姑，都是利用人们对亲人关心的心理，在人们不知所措的时候趁虚而入。其实故事中的感冒发烧只不过是我们日常的风寒，可是一些偏远的地区由于交通不便，知识闭塞，所以才会上当受骗。我们在生病的时候应该到正规的医院去看病，否则耽误了病情，后果将不堪设想。现如今人们保健防病的意识逐渐增强，各种各样关于健康的吃喝玩的内容充斥在网络微信中。那么有没有一种方法可以在不损伤身体的情况下实时了解自己的健康状况呢？还别说，真有人从网络上搜索到了这样的文章。在这篇文章里，作者指出，手指上的月牙就可以作为身体健康状况的晴雨表，它与人体的肺、脾、肠胃、心肾等都有着关系。月牙越少，表示精力越差，体质越差，免疫力越弱，也意味着人越容易疲劳。看看，说的似乎有模有样。据说看了这篇文章后，不少网友热衷于数月牙变健康，文章甚至还举了几个例子，说网友热衷于此事，比如网友知道就是其中之一。真的吗？以前我有8个，现在只有6个了，不过没有月牙指甲好看些。而网友冲离则大呼悲剧，因为在他的手上一个月牙都没有。但也有很多人保持半信半疑的态度，认为自己手指上一个月牙都没有，依然活得非常健康。那么手指月牙真的有那么神奇吗？它跟我们的健康到底有什么关系呢？为此我们请教了解放军第306医院中医科的张波主任。张主任擅长于利用传统中医理论治疗疑难杂症，并且有着丰富的临床诊治经验。我们半月痕呢，是我们人体就是指甲的定心端，也就是靠近甲根的处的一个就是月牙，就乳白色的月牙。这个月牙呢，和我们人体的这个健康状况息息相关，它和精气血都有关系。它代表着我们身体的一个机能的状态。手指上的月牙又叫半月痕，是指在指甲下方1/5处出现一条白色弧形的痕迹。正因为指甲半月痕是人体精血的一种代表，所以又被称为健康圈。在我国传统的中医理论中，指甲上的月牙是判断身体健康状况的一种非常重要的手段。它正常应该是个乳白色的，咱们也就是说老百姓还说奶白色，和牛奶的奶白色是地势的颜色。它的形状呢应该是月牙形的，就是不能就是形状不能有什么变化，那么正常应该是这样的。大了小了都不行。网上流传，手指上月牙数量越少越容易出现贫血，月牙数量越多代表着身体越健康。那么到底是不是这样呢？为了验证这篇文章所写内容的真伪，
我们特地的找了四个志愿者来参与一下实验调查。小何24岁，一双手上有2个月牙。老罗46岁，一双手上有5个月牙。小董24岁，一双手上有7个月牙。小李26岁，一双手上有10个月牙。四个人中，小何一双手的月牙最少，只有2个，而最多的小李每根手指上都有月牙。那么是否意味着小何肯定贫血，而小李就一定身体健康呢？为此，我们记者带着4名志愿者来到了解放军第306医院的门诊采血室，抽取了四个人的静脉血进行血象分析。那么结果会是怎么样呢？这是我们今天查的4个检验单，这4个检验单呢，他们有不同大小的半月啊，和不同的数量的半月。那么这里头呢，就是第一个病人呢，他只有2个大拇指有一点点半月，那么他的检验结果呢，血红蛋白是10.8克啊，是属于轻度贫血。那么第二个病人呢，2个双手有5个小小半月，非常小。那么他的检验结果呢是12.2克的血红蛋白，但是他是在正常范围内的，只是在正常范围低线。那么第三个人呢，他的这个血红蛋白是14.5克，但是他的2个手呢是总共有7个半月，这7个半月呢大小是10中的。第四个人呢，他的这个血色素呢，他血红蛋白呢是13.4克，这13.4克是个正常的一个血红蛋白的一个指标。这也就是说，从4位志愿者的血液检验报告来看，仅有2个月牙的小何存在轻度贫血的问题。半月很小的人，他的记忆状态下降，很有可能会有贫血，但不一定都有贫血。临床上，抽血化验血常规才是诊断贫血的金标准。那么，如果我们指甲的月牙不正常，能通过什么方式来补救吗？第一个，首先我们是要注意生活方式，对吧？生活方式、生活节律。那么你一定要把自己的生活呢，就是出现这个问题，说明你身体状态已经下降了。那么下降了，那你就要认真对待。在这种情况下，你要首先咱们说衣食住行要一定要按照咱们说的质量规律来做，尽量尤其不能熬夜，对吧？完了，饮食要有节有规律，不能暴饮暴食，对，并且呢，我们还可以比方说气血虚亏的，我们可以补点气血，吃点阿胶啊，吃点黄芪啊、人参啊这类的。那么还有一个气血瘀的，那么这种情况呢，我们可能一个是借助医生，那么我们一定要去看医生，因为他会给你一个指导。一般情况下，手指月牙数有8到10个，大小均匀，奶白色，基本能反映出身体机能状态不错。当您发现自己手指上的月牙有颜色变淡变深，形状也有不同，甚至月牙数量在短时间内变少，就应该引起重视，并到医院接受专业医师的指导。枣庄地处山东省南部，因枣树多而得名。作为中国老工业城市重点改造城市，这里每一天都在发生着变化。陶先生是土生土长的枣庄人，按他的话说，这些年他目睹了枣庄市新农村建设的点滴变化。我们枣庄市的经济发展相比较山东的其他地区是相对比较落后的，但是变化也是挺大的。以前俺们农村住的都是低矮的平房，现在都住上小二楼了。不过虽然这住房条件有了改善，但是有一件事让我挺头疼的。陶先生口中的头疼事儿究竟是什么呢？这还得从2015年的某一天说起。
有一天，陶先生接到儿子的电话，说要带女朋友回家。陶先生高兴得不得了，忙前忙后的张罗了好几天，就想让儿子和女朋友在家多待几天。可没想到，最后儿子半天都没待到就走了。知道儿子的女朋友是因为受不了他们家厕所的环境，所以才提前走的，这让陶先生非常难堪。虽然这些年俺们的条件好了，但是俺农村人在厕所这一块的讲究，不多，有的用的还是原来的老式厕所，所以卫生环境不是很好，年轻人都不喜欢，这事让俺也特头疼。在城市里，我们通常采用化粪池作为必要的腐化、沉淀等处理，然后通过管道外派进入城市地下管网，输送到污水处理厂做进一步净化处理，才能达到国家排放标准。可是，在一些条件不发达的偏远的农村里，有的地方用的还是传统的旱厕。有些经济状况好的乡镇，虽然每家每户都自己修了厕所，但是依然存在将生活污水进行随意排放的情况，这样一到夏天或者雨天，就会导致周围的环境臭气熏天，蚊虫乱飞，对老百姓的生活环境造成了极大的影响。新农村建设给老百姓的生活带来了很大的改变，但是有一些基础公共服务却还没有跟上改革的步伐。2015年7月6日，习近平总书记在延边州光东村了解到一些村民还在使用传统的旱厕，就指出随着农业现代化步伐加快，新农村建设也要不断推进，要来个厕所革命，让农村群众用上卫生的厕所。厕所是改善农村卫生条件、提高群众生活质量的一项重要工作，在新农村建设中具有标志性，可以说小厕所大民生。家里的这个老式的公共卫生间已经用了好多年了，中途虽然经过几次修缮，但只是呢对这个外观方面得到了一些改变，这个气味还是很浓。陶先生家卫生间的问题是很多人都曾经遇到过的尴尬事，因此面对一些农户家中的老式公共卫生间，如何解决他们设计的合理性，以及如何提高后续污染物的处理能力，就是一个很棘手的问题。因为以前我们农村化粪池处理后的污水都是随意排放的，如果不及时处理，就会弄得周边臭气熏天。一次偶然的机会，陶先生和几个朋友吃饭，无意中听到朋友介绍说，现在村里正在给每家每户安装新的化粪池，马上就能到他家了。以往农村建造的化粪池都没有统一的标准，都是各家各户自主开发，但由于没有污水管网的接入，污水无法排出，只能通过向四周的土壤渗透的方式进行排污。而这一次陶先生家装的好像和以前他们自己装的有些不一样，这是一个圆筒形密闭的容器，圆筒内部被两块隔板将圆筒分成三个小的容器，它们分别为液氧区、好氧区和缺氧区。它主要是利用液氧发酵、中层过分和寄生虫卵比重大于一般混合液比重而易于沉淀的原理。粪便在池内经过30天以上的发酵分解，中层粪液依次由第一个池流向第三个池，以达到沉淀或者杀灭粪便中寄生虫卵和肠道致病菌的目的。这个化粪池的污水入口处设置有流量传感器，电控箱内单片机对流量传感器采集到的信号进行分析、计算和判断，可以根据不同的污水流量做出调整，从而控制包浆时间等处理工艺，因此可以有效地维持有机物质去除率的效果。一般的化粪池内的气泵工作时间都是相对固定的，不论进水量有多少，它都会遵循设定好的模式周期性的循环工作。很多时候如果进水量突然增加，就有可能导致污水的处理效果不那么稳定。可是加了这个小小的单片机后，单位时间内气泵工作时间的长短就可以根据实际情况来进行调节，使得整个化粪池的处理效果变得更加稳定有效。这种一体化生化化粪池利用了生物接触氧化技术，
通过生物菌的作用，使生活污水的中的这个有机物啊，分解成二氧化碳和水。通俗的来讲啊，污水中这个有机物啊，就像是这些生物菌的食物一样，我们通过控制一定的条件，使这些生物菌来吞噬这些有机物质，从而代谢出水和二氧化碳，使这个污水中的有机物得到降解。以往的类似的技术，由于没有考虑到实际应用中污水量的变化，使得这污水处理的效果都不够稳定。一体化生化化粪池针对这一问题进行了改进，通过对污水量的实时监控，根据污水量的大小自动调节爆气时间等工艺过程，从而使污水处理中有机物的去除率得到了保证。人体的排泄物当中有很多的微生物，不要小看这些微生物，它们其实也能称得上是一个微小生态圈，特别容易受到外界温度、空气、光照等因素影响。因此，保护好这个小小的微生物降解生态圈的平衡，对于促进污染物的分解起到很重要的作用。为了进一步测试这种化粪池的效果，我们找来一台普通的三格式化粪池，看看它排出来的污水和陶先生家机器排出来的污水到底有什么区别。现在我们往两台不同的设备里加入相同量的生活污水，这两台设备在不同的地区不同的季节，一般来说从污水进去到污水排出大约需要10到30天的时间。现在我们这两台设备已经运行了一段时间了，咱们来看看它的处理效果。现在我们来取一些样品，看看经过处理的污水，我们做一个比较。现在我们来比较一下，从传统的三格化粪池出来的污水，比咱们新型的一体化的污水处理设备出来的水颜色要浓了很多。从处理后的污水的颜色还有气味上来看，陶先生家的机器略胜一筹，但是这还不能说明经过这个化粪池处理过的污水是合格的。下面我们将未处理过的污水和经过这种生态化粪池处理过的废水一起送到相关的检测中心，一起去看看结果如何吧。研究人员将我们送来的两种水样分别倒入试管里，然后准备对它们进行相关指标的检测。那最后的检测数据能合格吗？用于表征生活污水水质好坏最常用的指标是化学需氧量，简称是 COD 和氨氮，所以污水处理效果的好坏也经常用 COD 和氨氮的脱出率来加以证明。将第一个水样倒入2厘米的比色皿中，首先进行润洗一下，同样将第二个水样倒入比色皿中，擦拭干净后放入分光光度计中，然后进行测定。在此波长下带入氨氮的标准曲线，算出氨氮的含量，此水样达到标准。十八大提出全面建成小康社会的奋斗目标，全民奔小康，农民是重点也是难点，而卫生厕所是经济发展和社会文明进步的重要标志，改厕则是改善农村生活条件、提高人民群众健康水平、促进农村文明进步的重要手段，对城乡统筹发展、实现全面小康具有重要意义。虽然目前厕所改革才刚刚起步，但是相信随着时间的发展，未来智能环保的理念将渗透到新农村建设的方方面面。